你好，有预约过来售后的。是什么问题啊？方向盘中间异响。异响是吧？您先下来吧，然后我让安排师傅进行试。好嘞。刚好是饭点，工作人员给我点了份外卖，他们就在我旁边办公。我社恐，就让豪哥帮我解说吧。3菜1汤的外卖盒饭，一个芹菜，一个红烧鸡，一个土豆丝，多了不说，少了不落，咱直接开道。味真足，饭太多了吃不掉，就这样吧。吃完了，对。那我这边帮您收。然后那个师傅刚刚也升起来检查了咱们的底盘，还有那个底盘件。然后目前的话是没有异常的在底盘件。没有异常是吧？好。对。然后刚跟您都试过车的是吧？对。然后刚师傅跟我也反馈了咱们那个试车的结果，然后目前试车结果是没有问题的。就那个您说的那个声音，就是颠簸路面产生的声音呢，是因为咱们那个速调法车型本身就是运动调教的，它的底盘调教本身是比咱们的普通速七会更激进一点，然后底盘会更硬，然后通过那个路面的时候，颠簸路面的时候，它那个有那个受到力的影响，它那个方向盘会底盘的力会传到那个方向盘的位置，导致有那个声音。那师傅跟您试的时候，那个声音也就是不是很大，对，不是大，就是那个问题不大，对，试的时候问题不大，但是我自己开的时候那个声音是比较大的。对，但是这个也是跟就是检查了底盘还有那个底盘件，这个目前的也是有结果的，它这个检查是没有问题的。这个声音的话也可以对比一下咱们其他奥车型，它都是有这个同样型号。对，就是因为我沟通了解过，其实不是我一个人有这个问题。它这个确实是因为咱们的结构调教更加的激进之后导致的这种您说的这种声音，但是正常现象。所以它就没怎么弄是吧？就是没问题。对，没问题，只要是它没问题，也不需要进行去调。是的，本来它问题不大，我只是说可能以后能把微调一下，把这个东西弄牢固一点，是吗？因为它这个设计之前，它这个东西其实也是在工程师在设计的时候已经里面有设置那个减震模块，就是安全气囊，它那边也是有一个减震的模块，就是会去减小那个共振的一个就吸能的一个效果。但现在其实这个东西我们也没有办法进行对它调整。你那没办法调是吧？要调整拆，那个地方不好拆是吧？你没气囊。能拆，但是不建议去拆的，这个拆完之后它的效果其实一样的。可能还是会有差。没必要去拆。 OK， 行，好的，行，那基本没问题，就检查了一下。底盘也检查了，然后目前是没有问题的。我就帮您说的。好嘞。需不需要洗车充电？洗车帮我洗一下吧，充电就不用了。好嘞。好的。都可以说。对，都可以说，是吧？好。稍等，拿个水。好嘞。OK 啊，小米的 4S 店去过了。今天我去呢，是想把这个方向盘中间异响的事情解决掉，但他们说这个呢是通病，说是 Ultra 的调教比较激进，所以它基本上都有这个问题。然后呢，改也改不了太好。厂家好像给了个方案，但是这个方案好像没多大用，就过来检查了一下，然后洗了个车就结束了。伙食你们也看到了，就是一个简餐盒饭，其实我吃着还行，但是略显简陋。但是呢，服务态度是没得说的，就是不管我去小米还是去问界啊，包括去尊界，其实这些服务人员的服务态度都是很好的，就是给人的感觉都是挺舒服的。这就是我去小米的这个售后的这个一个体验了，其实还不错。我们有朋友说他们在另外一个小米的售后部是有食堂的，然后那个伙食还不错。可能是我这个售后相对来说没有那个大，所以那个伙食啊、食堂啊、配置啊没那边好。等过2天我就测试一下我们这边饱受好评的小米售后部和问界大酒店，再来做一个对比，好吧？然后这个售后部，我个人觉得最难受的一点是什么？就是我吃饭的时候啊，我没办法讲话，就是我吃饭的时候呢，他们的店员就在旁边办公，这让我有点难受，你知道吗？就是我想说话，我想评测，但是我又社恐，他们好多人坐旁边。反正社恐有点难受吧，其他都无所谓，其他都没什么，体验都比较好。